薪水来了，员工笑了。真的吗？真的，真的，有钱的可以领。那很好哎。这是真的，从七月初拖到七月中，公务员薪水等啊等，每天到银行排队刷本子补登存折，就是没有进账。如今等薪水的日子终于可以暂时告一段落。来刷本子看看有没有。哎，对，有，我要领钱了。县长徐耀昌公布好消息，行政院出手相救，预先提拨下半年度一般性补助款8亿元，填补人事薪资缺口，确定本周就能发薪，七月有着落，但八月呢？这只是七月的薪水而已嘛？还是退休金？退休金。八月呢？以后呢？当然松一口气来了。以专款专用的方式，尽速拨付本府，以支援本府。这个本县相关人士的一个经费。县府财政处长笑一笑，不敢回答，因为基层员工的苦他也懂。水电费、卡费、生活费，天天追着跑，每天得面临多少关爱眼神，差点上了无薪班。就是刚好及时雨啊。总金额12亿的薪资和退休俸筹措过程中，始终有8亿元缺口。县长徐耀昌几度北上讨救兵，如今政院出手相救，提前拨款解燃眉之急。但眼看八月发薪日又要到，难关恐怕还没结束。谢鹏志明苗栗报道。